因为耳朵每个人的耳朵它的形状不太一样，所以你可以先把这一圈圈有没有塞进去，然后再把它推开来。你去游泳，你不想要你的水流到耳朵里面，你可以买这个防水可以塑形的耳塞。有没有看到？这样就封起来了，水就不会流到你的耳朵里面。OK， 人睡觉太吵，或是你爸唱歌太吵，你可以用这个。好，我拿下2颗了，耳塞，它可以依照你耳朵下去塑形。一组，你看我把它塑形变成我有一个耳洞的形状了。35块2对，一个收纳盒。好。